今天给兄弟们带来一款牌照的保护框。这款牌照保护框呢，它是有一个框架的主体，还有给咱们了一个减震的一个泡棉，能够给咱们减少这个发生共振或者异响的情况。还有一些它的这个安装的螺丝啥的。咱们先把这个泡棉给它垫一层，先把这个泡棉给它垫一层，然后再装上咱们的牌照支架。OK， 兄弟们，装完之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它是一个碳纤维的一个花纹，它不是真的碳纤维啊，它只是这样的一个风味啊。怎么样？装上去之后是不是看着还不错？好的，兄弟们，有需要这款牌照保护支架的链接，我给你们放在视频的左下角了。有需要的兄弟们，欢迎在我窗下单，感谢大家支持。